日前，一则名为李大双被曝情变，妻子李林夜会小男友的新闻建筑网络报端。单看图片或单独新闻，貌似没有任何问题，但是图片里挽着男友手臂的李林并不是体操名将李大双的妻子，而是另一位同名女演员，出演过电视剧《上错花轿嫁对郎》和《百万新娘》的小李林。媒体这一张冠李戴的失误让相关三人深受困扰。10月10日一早，当事人小李林在微博上回应此事，称感谢大家对李林的关注，我是李林，但和前辈李林同名同姓，已造成多次乌龙，无论是在工作生活上都已给我们双方造成了困扰，甚至影响到李大双夫妇的正常生活，请各位媒体、各位圈内朋友、各位网友，请不要再出现乌龙了。那什么，我不是李大双的老婆大李林，也不再是李嘉林，我是小李林。有媒体采访到小李林，小李林称自己已经离婚好几年了，由于工作时间不固定，不能照顾孩子，孩子跟前夫生活。小李林透露，被拍到的男士与他是在恋爱中，也是圈中人，但是不想透露太多信息。娱乐99整理报道。